近来我们看到中美贸易战局势有缓和的迹象，那么预期升温带动之下呢，两地股市是持续转暖，今日 A 股更是一度突破了3000点关口，那么利好势头能否持续，内地市场未来又将如何发展，相关问题我们马上来连线前海开源基金首席经济学家杨德龙先生。杨老师您好。你好主持人。我们看到呢，商务部昨天召开新闻发布会，是回应美企反对对华加税，表示希望美方可以多听一些业界的呼声。而包括近期两国领导人也将会会面的消息，都是令到市场预期转暖。那您怎么看好这些？怎么看待这些利好消息对于 A 股的刺激作用？升势又能否持续呢？本周呢 ，A 股市场大幅上涨，上证指数呢冲破3000点整数关口，主要就是受到内外部利好消息的刺激。那么市场担忧最大的呢，就是中美贸易摩擦的升级，而特朗普邀请习主席在月底参加 G20 峰会的会晤，习主席呢也这个已经答应那么这样的话呢，中美贸易谈判有望重启，虽然短期之内可能不一定马上能够签协议，但是至少重启谈判呢，让贸易摩擦这个升级的可能性呢已经大大降低。那么通过谈判来达成一致还是最大的一种可能性，那这对于全球资本市场来说呢都是松了一口气，同样对 A 股市场也是一个重要的利好。那另一方面，美联储呢已经释放出降息的信号，那么在六月份议息会议中虽然保持了利率不变，但是去掉了关于利率这个保持利率耐心的这个字样，也就是说在经济增速出现下降的这种背景之下有可能采取降息的措施。如果能够这个降息的话，那么全球央行都会迎来降息潮。欧洲央行的话也明确的宣布这个不排除采取降息的这个手段，甚至重启呢债券的购买。那这样的话中国央行进行货币宽松的空间呢更大。那么从国内经济面来看呢，一季度受到刺激政策的影响，经济回暖明显。而4、5月份呢再次出现回落。那么在下半年预计政策面还会更加积极，包括大幅的减税降费，加大基建投资以及刺激消费等等，而货币政策呢也会适当的宽松，这样的话经济面在下半年也会有所改善，所以这一系列的这个利好的话呢刺激了股市出现快速上扬，结束了之前不断调整的走势啊，大盘呢迎来七翻身行情。那我们从资金面上来看啊，外资有持续流入的一个现象。截至午盘，看到沪股通净流入了19.77亿元人民币啊，深股通净流入是19.56亿。那这反映了外资怎样的配置逻辑和情绪呢？外资呢，在这两年大量流入 A 股市场，那么今年以来呢，已经流入了1000多亿。那么在4、5月份市场调整过程中，一部分外资呢获利了结，出现了净流出，但是我当时指出，这个净流出是暂时性的，并不是一个持续的，那么从6月份开始呢，外资重新流入 A 股市场，那么今天呢，富士罗素国际指数正式纳入 A 股，这个已经生效，也就意味着呢，外资会，这个重新的流入到 A 股市场，而加上在5月14号 MSCI 将 A 股的纳入因子从5%提到10%，那么这两项措施呢，都会加速外资流入。现在外资对 A 股的配置还是明显偏低的，那么相对于 A 股全球第二大资本市场这个体量来看的话呢，外资对 A 股的配置比例可以说是非常低的，将来呢会进一步从严重低配到这个标准配置，这样会给 A 股呢带来几万亿的这个增量资金啊，当然这个过程并不是一年两年完成的，那么可能是未来5到10年然后分批呢流入到 A 股市场的啊，事实上很多外资基金他们的业绩比较基准，就是MSCI 和富士罗素的国际指数啊，这样的话这些指数把 A 股的纳入的比例越高，那外资对于 A 股的配置比例也会相应提高。那近日呢，我们也看到31个省份呢是披露了5月份的房地产开发投资情况，当中呢，广东、江苏、浙江三省呢前5个月的房地产投资额是依旧领跑全国，18个省份的房地产投资增速，那么也是领先的。那您会怎么看待未来地产方面的一个发展趋势呢？房地产已经进行了3年的调控，那限购限贷呢？已经逐步产生了效果，那么对于房地产调控的目标还是让这个房子呢回归居住的属性，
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那么二手房的成交量呢出现了大量的下降，炒房的现象呢也得到了有效的控制，房价结束了快速上涨的态势，开始出现企稳，甚至出现一定的回落啊，更明显的是成交量的下降，这些也导致了房地产这个投资增速啊在这两年出现了明显的回落。那么房地产投资呢对于经济的这个支撑作用不像以前那么大啊，所以房地产投资增速虽然有所下降，但对 GDP 的影响呢并不明显，因为我们现在经济呢逐步转向依靠消费拉动，依靠科技进步带来的经济增长，那么房地产投资的贡献呢其实在减少啊，当然在下半年经济下行压力背景之下，地方政府呢可能会通过这个因城施策适当的放松对房地产的限购限贷，从而呢刺激这个房地产市场的活跃啊，也是存在这种可能性的啊，个别城市的话呢已经实施了一定的这个放松啊，那么未来房地产呢应该是这个回归居住的本源啊，那么对于刚需改善性住房这种需求呢要保护，那对于炒房的行为呢要打击，那这样的话呢才能够真正的让住房市场呢回归一个理性的范畴。那在当前的境内发债环境持续收紧的情况之下，六月多啊，这个六月以来，多家房地产企业已经是有新一轮的海外发债的浪潮。据不完全统计，6月20号已截至到这个时间点上，已经有10余家房企发行或者拟发行海外债，预计超过了30亿美元规模。那您怎么来看这样一个情况呢？现在国内呢，虽然房企可以发债，但是考虑到呢，今年以来这个债券市场啊相对来说比较低迷，加上有一些违约的现象，而对于房地产的调控呢也对这个房企发债呢有诸多的限制，那么加上这个在国内发债的利率较高，对一些房企呢在海外来发债融资，那这个可能也是为了这个补充这个资金缺口，同时呢以较低的成本来融资支持呢房地产的这个开发啊，那这对于房企来说呢可能是更好的一种募资的这个方式啊，所以这对于房企在海外这个发债的话呢我认为应该是积极的去看待的。明白。好的，时间关系呢我们今天先和杨老师聊这里，非常感谢你的分享，谢谢。那我们也先休息一下，广告过后见。